耶稣基督整支。要生一个儿子，你要给他起名叫耶稣，因为他要救出他的子民从罪恶中出来。马太福音1:21，神爱于世，至以其独生子赐之，令一切信之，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约翰福音3:16，耶稣谓曰：“吾即道也，道也，命也，不因我，莫之父也。”约翰福音14:6。爱人亦无救恩，以天下无他名赐我，我必以此得救。使徒行传4:12，以臣守寿，即是基督依圣经所言死我等罪，以复汝等，祭葬，明日复活。照经云，哥林多前书15:3-4，我因宝血已救赎，照彼丰恩而赦罪，以弗所书1:7。近四礼：一、上帝甚爱之，愿与天堂永生。神爱于世，至以其独生子赐之，令一切信之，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约翰福音3:16，愿与巨父而有益。贼来非偷也，杀也，毁也，无来也，时有生也，时有生也，时有生也。约翰福音10:10。然众人未尝更易，不定有永生。二性有罪，此其所以决于上帝也。所犯皆作，世人有罪亏神之荣。罗马书3:23，贪者万恶之源也。提摩太前书6:10，罪工价死，罪工价乃死。罗马书6:23。正经定二死，肉死，正如止与人一死，然后断狱。希伯来书9:27，属灵死地狱，与上帝永离。其切者、不信者、可憎者、杀人者、淫者、污者、偶如崇拜、说谎者，皆于火黄火中聚一席之地，死在死也。启示录21:8。与神隔，此道定何如？常以解决方案为宗教善行善举止。上帝亦解决方案。三、耶稣基督者，天堂之道也。上帝告也，耶稣谓曰：“吾即道也，道也，命也，不因我，莫之父也。”约翰福音14:6。进出无罪，盖基督一尝为罪苦，一人为不义人所苦，唯将置我于神前，死于肉体，而为圣灵所促。彼得前书3:18，我因宝血已救赎，照彼丰恩而赦罪，以弗所书1:7，有永生应。信子者永生，不信子者不死，唯神分常在。约翰福音3:36，罪至死也，但神之恩，因无主耶稣基督而得永生。罗马书6:23。子，须信耶稣基督得救，无救恩由上帝之恩，因耶稣基督之信。以汝得救是本乎恩，因着信也。非汝之身，上帝之赐，非行也，无获增口。以弗所书2:8-9，凡求告耶及华明者，必救。罗马书10:13。被人之导，以信心助主耶稣，感君爱我。
我认我是一个罪人，我请求你的原谅，感君死十字架上埋没偿罪孽。我信你是我的主和救主，无受辱永生礼，无以无命受辱，请从辱命越于辱目。阿门。故而信靠耶稣基督，以下是在耳恭，因与神同有永生。这是差我来的旨意，叫凡见儿子信他的都得永生，我要在未日叫他复活。约翰福音6:40，汝所有罪皆已偿赦，今来然世人也常为罪现，坐于神右。希伯来书10:12。神眼中，汝是新造人，此汝新生之时也。故有人在基督，则新造者也，旧物已过矣。万物皆新。哥林多后书5:17，汝为神儿女，凡所皆欲，折赐之能，使为神子，至赐其性名者。约翰福音1:12，善非无道，无得救之验也。以我其事，造于基督耶稣，为欲为善，神前命也，行在其中。以弗所书2:10，上帝保佑耳。